敬爱的老师跟各位师兄师姐，大家晚上好。我来自高雄，我姓陈，因为我很感谢我隔壁的朋友跟我说，陈姐你来上课，因为这可以自助助人，你自己可以帮助自己，也可以帮助别人。因为我在养生馆工作所以我觉得这可以真的可以帮助到很多需要健康的人，所以我真的就来上。然后我住那个朋友礁溪家，我们每天都从礁溪过来这样子。然后我学了那个长生学大家真的要认真的学，因为我一直那个气管不好，我每年都会咳嗽，会咳大概1个月，已经10几年了，它也不是很重大毛病，是因为我们高雄的空气比较没这么好，比较过敏，所以一到冬天我都很常常在咳嗽。然后我跟 Vicky 说，我怎么学了？第一天的长生学呢，我就练习做，就是一手放在7号，一手放在那个我的脖子这边。我隔天就跟 Vicky 说其实我第一天来的时候，我坐在椅子上，刚要上课的时候就一直喉咙很痒，就开始咳了。可能大家有听到我的咳声，那我很担心，怎么办啊？我会一直咳，怎么办？我就忍住了喝个开水，然后我回去认真的学。真的，我隔天跟 Vicky 说，我跟我好朋友说，Vicky 我真的很感激你呢。我感觉我第2天的气管，我都感觉好像没事了呢。然后我坐久，第2件事情就是说，我坐久了会感觉尾椎这边会有压迫感。然后我利用上课的时候学到这个长生学这一套，我上课的时候我会把一只手放在我这边，然后一只手放在这边，因为我们坐车的路程很远嘛，大概要1个小时将近1个小时，所以我也会在车上坐。然后我隔天又跟 Vicky 说，Vicky， 我怎么第1天坐在这边，我的那个尾椎都感觉有压迫感，这以前就有的那个事情了。然后我第2天隔天又跟 Vicky 说，我怎么感觉第2天没有了？因为我真的做什么事情我都很认真在学习，也很认真在做，所以回去我也有静坐。我觉得静坐会产生智慧，真的很棒很棒。对，很感谢我们长生学，非常感恩，也谢谢我的好朋友能够给我这个机会学习让我回去能够再帮助更多的人。然后我们今天也特别赶到那个新庄帮我同学他要开颈椎，28号要开颈椎，然后我跟我好朋友刚刚又去帮他调了一个调那个，因为我们昨天上课有听到说颈椎是跟我们那肾脏有关系，所以我朋友Vicky 他调他的肾脏，我调7号跟他的后面颈椎这边。然后他说我同学说我从来没做这么久呢，我很安心的做一直做这么久然后他觉得说我怎么觉得好舒服这样子。我本来要问他说有没有什么好转反应如果有好转反应我们昨天有学到说你做很多功德，做很多善事，所以你是好转反应。结果他说很舒服，所以我觉得太开心了。长生学一定要好好认真的学。我朋友还跟我说，陈姐你会去高雄要当副店长副店什么副站长，我会尽力而为。谢谢大家，谢谢。好感动高雄上来的时候，每天住在礁溪这样子1个多小时的车程过来，而且的确只要大家